为了因应自驾车相关产业的发展趋势，政府在台北市的北投士林科技园区、桃园市的虎头山创新园区、台中市的水南智慧城以及台南市的沙仑智慧绿能科学城建置了四个封闭型测试场域，模拟台湾各种道路行驶的情境，供车商测试自驾车在这个场域里头面对各种路况的应对能力。这个虎头山基地当时设定的目标，我们想要完成两个带动最主要两个产业的产业升级，一个是这个车联网的产业，一个是这个治安的产业。那车联网的产业今天在虎头山园区这边哦，我们现在有两期的规划，第一期我们有1.8公顷的大小，那这1.8公顷里面我们规划了10种的一个场域的一个测试，实际的测试，那我们提供了高清地图，我们也提供了一台6米的小巴，那同时我们提供了一个这个模拟的一个场域的验证的一个服务。由景翼科技与鼎汉国际顾问公司合作的全台湾第一套自驾车模拟平台应运而生，将4组封闭场域建立在虚拟平台上，导入微观车流软体，模拟车辆及行人的交通行为，让自驾车可以建立用路人的驾驶习惯，穿梭在车流中。因为它是没有人驾驶，所以它能够判定道路的状况，它能够因应，能够分辨这个环境。好，像天候不一样，可能会让它的辨识有一些盲点。好，那还有就是说道路上的物件，它又能够去认得出来哪些是大车啊，大车或小车，或者是机车。尤其机车在台湾是一个特有种，由环境、物件、物件行为及道路设施等4种元素排列组合后，设计出50种因地制宜、在地化呈现的交通模拟情境，随时可以进行自驾车的训练。它可以不受时间、不受空间的限制，你可以不断的去做一个很大量的 training。那透过这些 training 所回馈回来的资讯，不断去修正你的参数，让你的这个车辆部分能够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不断的去做测试，达到一个安全的一个部分。第二话，其实模拟平台既然是模拟，它就是一个虚拟化的部分。我可以把这个场景跟这些参数，那提供到国外去。所以国外的这些所谓自驾车的团队，它有东南亚我们所建构的这样的一个场景的目标之后，它也可以在它的平台里面去做不断的 testing。所以当它车子运到台湾或是运到东南亚的时候，他其实已经学习过这样的一个内容，所以对他来讲，他真正到封闭场域去 testing 的时候，他的这个时间会缩短非常的多。好，另外一个部分，我想在模拟平台最终呢，就是我们在看到不管是欧美或是中国大陆里面，所有的车厂大量的运用模拟平台，为什么？因为它节省成本。节省成本，所以大概我想模拟平台大概有以上的这些好处，其实在我们在建构这样的一个平台里面，它是未来有这样的一个必要性。利用虚拟平台为自驾车取得安全上路的证照，最终达到在开放场域中的测试目的，也能将台湾深厚的 IT 实力打入国际市场，创造双赢的局面。